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博巴。我们今天来到我们这个26届台北数位什么音响大展。我们今天来到我们第26届台北3C 数位影音家电展。你看念了好多次都念不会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我们的 Edifier 这个摊位，来看一下他们最近到底出了什么新的东西，值得我们购入呢？现场的工读生跟我讲说，目前卖最好的产品是这一台 ES60的蓝牙串联喇叭。它这台比较特别的就是它可以做双声道的串联，那它的音质跟上一代有一个极大的一个提升哦。其实他们的出的种类也是蛮齐全、蛮丰富的，有听音乐的，也有打游戏的啊，有低延迟的，也有降噪的。这种耳挂式的耳机近几年都是蛮流行的，像这种就是强调那种佩戴的舒适度。现在 Edifier 也有自己研发出这种耳挂式的耳机，它也就是后面有一个颈部环绕的佩戴方式哦，这种佩戴方式会更加稳固哦。这个 Edifier 的 Comfort C， 那我们目前还没有测试到这一款，它也是做这样子的耳夹式 C 型桥的这种设计哦。它的到底实际上的表现如何，我们就静待我们的评测咯。再来我们来到了这一个监听喇叭的部分，它在这个价位把音质做到了非常温润且非常好欣赏音乐的这个程度，我自己是蛮推荐的。有些厂商做出这么小型而且又美观的喇叭，除了他们是可以接有线之外呢，直接用蓝牙直接连上我们的电脑喇叭就可以直接做双声道的播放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让我非常喜欢的一个部分哦。那我们最后来到我们这个艾克拉的摊位，那它刚好跟 Edifier 是在同一个地方哦。我们这边有好多个艾克拉的多媒体伴唱机的型号，我们店里面所展示给大家看的是这一支 X2， 那旁边的这一支是 X1， 你又看到它的单体更大颗，旁边伸出了好几台，从这种小中大，也是传承了这前几代的这个特色哦，也是麦克风都内建设置，做的越来越小型，而且萤幕越来越的 compact， 就直接就坐在这个机身里面，翻盖就可以使用。大致上这个 Edifier 跟艾克拉的这个部分我们就讲解到这边，那我们就接下来往下一个 JBL Go 咯 Go Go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的 JBL 这个活动展场哦，那我们来看到这边这几台就是我们最熟悉，我们店里面最常出现、出镜率最高的 Party Box 系列，从小到大 Encore 到这种 Ultimax， 所有的系列都可以在这边一次看得到。简单的介绍的话，其实就是瓦数的不同啦，最基础的100瓦到120瓦到320瓦到710瓦到最大的这个1100瓦的都有这个选择。JBL 喇叭上面有一个特色呢，就是它这个 RGB 的这个光环是可以自己去调整变化的哦。它在播放音的时候，声光变化会随着音乐去做波动哦，非常适合拿去做派对使用。这个带动着现场活动的气氛是非常的满，而且上面有好多的自定的按钮，可以去 Party Box 的 App 里面去做调整，真的是娱乐度拉满。那如果你有外出的需求的话，320它也有这个把手的设计，可以让你方便直接拖出去。这些喇叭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它直接就支援麦克风的连接，还有麦克风的混音效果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想要唱卡拉 OK 的话，这些喇叭绝对都可以胜任。它可以直接在上面调你的 Echo， 调你的 Reverb 声音的 Bass 跟 Tremble， 让你在唱歌的时候不会因为空间的反射，然后干扰到你唱歌的音质哦。这些喇叭其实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，如果你想要有更好的音场效果的话，它都可以一键串联，不用再进 App 再做串联哦。这是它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功能，非常值得推荐。全新推出的 Authentic 200，前面它这个网罩是做一个复古的造型，输入的方式它也会有蓝牙、有线、WiFi 串流。Authentic 300，它们最大不一样就是这一个型号它有一个提把，这一颗它其实是携带跟家用插电，它里面有电池，重量大概只有将近5公斤左右。这个是 Authentic 500，这个 Authentic 是最大的系列，它的声音的扩散的角度比较大，听起来分布会比较均匀。这个型号假设要扩充的话，我可以透过它的 APP 把2颗串联成立体声，也就是我们传统喇叭说的左右声道，它也可以针对你的房间做空间校正的功能。所有的设定都可以在它的 App 里面设定完成，非常的方便。我只能永远独自对待，独着我凭你的伤害。我们顺便宣传一下，我们异想空间呢，在8月1号到8月4号，在桃园会展中心也有一个家电展，欢迎大家到时候来找我们哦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再见，拜拜。